实际上到战后共款都用日文咧写。根据我对金莲仙的迄个理解和经验，有当时伊中文愈来愈熟伊有咱直接用中文思考。因为咧写作的人，伊先头壳咧思考，先思考了才有语言，才有逻辑所以第一步你是用啥咧想的？第一句诗啥物话，用啥物语言甲你弄懂，你有可能就开始用迄种的语言来去思考。甚至有当就是讲双语、多语夹伫内底结做伙。当初迄个简教授董卓军讲，日据时代甲战后这两段，拢是台湾文学受到外国文学影响的资产。即个又讲到迄个黄雅莉黄雅莉即个是我今年度对台湾影响上大的欢喜的发现就对啦。灵山先生3月19邀请我去教伊看这部片。这部片我看了，我感觉讲新的台湾文学的影像的美学已经出来啦。黄连川有精神面的继承者，嘛有美学上的挑战者。这足新足趣味的新的世代、新的人类走出来这支片我足感动所以我其实对连川的物件过去我拢有咧注意。台湾第一个迄个念影书啥物人写的？阮黄先生写的台湾的念影书啦简书就对伊写的。你即马甲即个文学影像的记录，连川除了文学影像的记录以外，佫有艺术的记录对台湾美术界视觉艺术内底，足侪画家、足侪雕塑家等等，拢有做影像的记录。即马佮甲即两人佮合做伙这是跨领域的，跨领域足重要的即个日据时代的影响，台湾就已经有超现实了。即个诗写伫啥物所在？伫黄雅莉咧翕的这部电影叫做《日曜日是的散步者》伊就是讲我礼拜四陆续营业我行到地看到地迄种心情对。这是用这种先生水应平的一首诗的诗尔用这个精神来讲风车诗写。和风车诗对应的有迄个呢，有咸温地带呢有即个咸温地带北门区的迄个文学传统的即个主张拢无共款的，伊甚至两个地名有理念上的冲突的。即个要翕的时阵这会当搁另外一出的我即摆讲这是台湾，你若要做拢是创新啦，拢是第一个啦。因为台湾过去拍远嘛，拍远就亲像西部咧考，你跑马考地无？即个考咧，即个就你的你像研究金莲仙的，我感觉讲金莲仙的作品无比陈千富，无比林永泰较歹啦，质含量到尾拢超过因甚至我的感觉就是安尼。但是咱大家咧讲，较讲就是讲林永泰、陈千富因做有名，但是对金莲仙无公平所以我开6万字的迄个篇幅，我去写伊的论文，迄个论述就对即个连山先生用字声接即个诗人100个进前顶完就是用字声，用字声搁去就是今仔日讲的黄雅莉即个杨吉昌风车诗写，这是台湾日据时代台湾人建立的第一个诗社啦伫台南呢请问咱住伫台南遮久，咱拢毋知影。杨吉昌在世的时候，我捌见过90年代已经足老啦住伫迄个新人院的隔壁边仔遐，迄个青年路新人院边仔一条巷住伫遐啥物人去学出来？
就咱杨子桥先生去学以外，到尾伊的物件翻就是叶地台南的诗人，叶地啊翻做中文，由卢兴昌先生去找伊的家属，啊，佮伊本人，甲这物件出土变做。伫90年代有出过杨吉昌，你啊看台南文化中心，啥个文化局，文化中心第一套内底就是有杨吉昌的诗翻做中文，这叶地佮甲江文野的诗白金明翻做中文，所以叶地对这日据时代的迄个台湾诗人作家的作品的翻译，一定非常的贡献，这嘛算台南1931年出世的迄个诗，已经过身年。所以咱一个城市内底足侪人，咱拢毋捌伊啦。即咱的先辈，咱拢毋捌伊。我即摆咧讲就是讲，连川先生即个记录了，伊已经开始咧生活，伊迄物件材伫遐，开始咧发生作用啊，甚至产生影响力。我头摆有讲过来讲，伊即个剧情片的部分。启示着未来，咱即摆所看到的赛德克巴莱，看到？即种文学的纪录片已经有新的继承者，就亲像黄雅莉先生即种的，已经走出来了。所以咱累积安尼的时阵，每一个城市，你若想讲，每一个城市拢去做艺术家、音乐家、舞蹈家，也是文学家的影像的累积。你想看嘛？咱的城市的灵魂和精神是偌充分、偌巴闭。但是咱的这个执政者无想到即块，其实即块就是灵魂呐，即块拢袂叫消灭你的，即块就是绿草嘛，对不对？你累积久的时阵，会影响咱，你要摕啥物物件互外口的人来参观，这就是精神面，你摕你的灵魂，摕你的精神来和人交流嘛，我相信即种是足好的一种启示啊，以上我讲完这。其实很多人都会问我，你为什么要当100诗人呢？你为什么要拍这个东西呢？也会觉得奇怪，为什么你不是比较，尤其是比较年轻一代就知道我拍艺术家纪录片，但是不晓得我的另外一面或许都不太清楚。其实这个是一路下来是连在一起的，就是讲，我翕我的第一支电影。我就咧表示一个概念，就是声音。你说台湾对文化内底声音的重要，完全无人讨论。所以我的第一支电影内底就咧讨论，为什么一个泰雅族伊有2种语言，但是是同一族，伫镇西堡。甲司马库斯的泰雅语，因为足完整伊古典的语法名词，但是住伫南澳，迄当时日本甲东海岸的足侪部落，规拢赶去路边，赶去迄阵仔伊做出来的东海岸，南澳迄阵仔为伊内遐开一条路，一直到即摆和平，甚至佫落来。我就是咧讲，敢听声音，咱敢若听声音就知影，就感受到历史，就简单哦。有人安尼讲嘛，就是讲，你听一个人演讲，不要听他的内容，你听他讲的时候的诚恳度，他的语言方法，他的口音，你已经知道很多事情。这个就是我的意思，就是其实是咧讲内容。他底下他自己会呈现另外一种他自己不太，或者是说他掩护不了的埋伏，对别人来讲的理解，这个很有意思。因为咱人表达出来是拢全部，你无法度暗藏你的其中一个，比如黄灵芝伊的迄个美感，它是远超过他的伙伴。因爸爸互伊的迄个传承legacy 太强了。你给他看400支，不是啊，那大汉，看400支非常珍贵的拐杖，你学多少东西？
今天是我秘密，秘密。迄个名窗哦，迄个世家一世人毋捌趁着钱，写做啥话？阮先生对伊真了解，啊，伊毋免趁钱啊，啊，我比例就好，这毋是咧讲安怎？阮先生哦，14岁毕业就咧斗趁钱，饲8兄弟，8姊妹。伊讲代代不要没落，爱互伊上进。2个女儿，我那个时代就不想生啊。我大声，伊讲毋免生，后摆吼会余兴2个，毋免生。啊，你生营养无够啊，手啊逐丛拢痒痒，手啊坐丛你肥嘛无够，逐丛嘛痒痒。哦，伊就讲安尼，啊，你黄明志刚先生好慈祥嘛，因2个迄阵啊日语伊咧讲咯，足会通的啦。啊，伊是讲哦，人这世家无看咱即个穷笨蛋无爱找伊啊，所以明仔安尼，甲罗人都3个，翕相起来真面头啦吼。啊，伊即个吼说黄明志一世人，阮先生甲我讲，伊讲1箍2都毋捌趁着，阮先生14岁就爱去体育局拍电报，环境不一样啦。啊，伊吼咧写就是吼看国语，伊讲就是报报某做啊，即字吼，我安伫位安伫学啊，英语嘛拢家己。